家好，我是刘少华，我是一个人类学者，现在在中央研究院民族学研究所工作。我的研究领域主要是从事医疗跟环境相关的研究。那在医疗方面呢，我之前其实主要是做流行病，尤其是以中国的流行病研究为主。那我做过的流行病相关的研究呢，包含艾滋病、毒品，尤其是海洛因跟鸦片类毒品这方面的研究。那医疗其实是影响人的生命很重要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元素嘛。那我但是我对医疗人类学，真正开始的关注吼，应该是说对医疗议题的真正开始的关注，其实是大概是我以前在当记者的时候，90年代末我就在台湾当记者。那当时呢，台湾的艾滋运动开始。然后当时台湾把艾滋就等同于男同志的一个疾病，那我有很多很友好的男同志的朋友，我常常跟他们在一起，一起玩啊，一起相处，我非常喜欢那些朋友。然后所以我就发现，就是说对他们来讲，这是一个非常严肃，而且常常让他们其实很痛苦的一个疾病。那痛苦不见得是他会一定会生病，而是这个社会歧视其实让他们很痛苦。而且会让他们在就医的时候，其实也会面临很多的心理压力，所以艾滋这个议题其实就引起了我的高度关注。但是我的知识并没有办法让我能够去好好的在那个时候去分析这些问题背后的到底它的结构性问题是怎么样。所以我后来决定说，好，那我要到美国去读博士。那我就想说，那要读什么呢？有人说可能读公共卫生啊，或者是读什么国际发展，读什么。后来我就想一想，以我自己的学习经验，我就发现，可能没有一个学科像医疗人类学一样这么的广泛。它跨越了生物医学、社会科学跟人文科学。我这门课名字叫做《人类学与道德世界》，其实很多的生命跟身体的道德的争议呢，其实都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随时随地都在发生，但是可能平常我们不见得有意识到，它其实归根究底的冲击了我们对于道德价值的看法，甚至这个道，我们对道德价值的不同的看法，很可能都会影响我们的法制化，甚至我们的法制化也可能反过来影响我们的道德价值的实作。所以这些其实是很重要的，不只是跟大家去理解这个生命本身很重要，它对于我们理解这个社会的事物，包含这个社会结构，包含我们的法治，包含我们的国际关系，其实都是有很重要的关联了。所以如果同学对于这样子的一个议题是有兴趣的话，那非常欢迎你来跟我们一起讨论。